弯下腰，亲手拔出杂草，在炎热的夏日里，让家长与小学员都感触特别深刻。很炎热的地区，有很多贫苦的人都没喝到水。借势练心，从生活细微之处去体会人生道理。现在的生活实在是太安逸了，拔草拔心地上的草嘛，让内心清净了，洗刷内心了，感觉真的是很好。这个是方盒子啊。慈济志工用戏剧方式带着小学员了解，学会用眼睛去观察生活周遭的美善。课后也带着他们用手机记录，拍下身边的世界。一瞬间就可以让你留下永恒的记忆。成活动中带着小学员体会平常不会做到的事，也更加亲近大地，知道爱护地球的重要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郭世兰、严美华、吴伟，江苏报道。